哦，这个有卖点啊。突然骑来中山区散策巡礼。哦，谢谢你，一言以蔽之。咖啡厅、简餐店，猪脚汤。你看你啊，我中午才刚吃饱哎。啊，你不是也才刚吃饱？哦，每天早上。很乱啊，随时待命啊，或是要抓酒驾的。哦，你都有设断点就对，你冷气加啊，那就是那个网咖啦，网咖的味道啦。哦，是吗？你确定？哦，如果是没有欸，那是底啦，对啊。哦，就是安全帽，那我买啊，买一杯啊。哦，那你这样录下来，这里有一台违规停车，奥迪。对啊，他就要过了吧？刚好完全迷路了。哦，这里才要到中正桥的那个路口而已。对啦，这里我就知道啊，我平常上班也都是从这里啊，永和路啊。没有啊，有时候开车的时候就是走永和路啊。谁？我住中和。我谁住永和？来，南势角是中和啦。不是啊，租一间2万的房子啊，套房啊。